夏威的山丘在地凤梨酥，民生社区的那个我可是很常去的。干嘛？叫我干嘛？叫你现在排队啊。感觉这样子好像茶会特别好喝耶，好酷哦！在那边滴茶叶，在那边滴冰滴茶，一杯冰滴茶要11小时冰镇绝世。说什么？我还没看到你们，你们怎么还没来？然后我想说，还没啊，我们6:55才在温州落地啊。他说是你在车厂的人？不是啊，对啊，我以为是来接机的人。对啊，然后结果原来是这个还要坐一个这个接驳车，然后再去。好酷哦！第一次下，我们以为下那个登机门就可以直接上列车。对啊，就没有下。车手我需要来比赛的。那个有录影，可以吗？不可以啊！好好，那我关掉。